老板你好，我要点一碗80块的红烧面。这张是30元，我们店里折以20元，再付我30元就可以了。经营素食店快11年，因为疫情，张老板首度推出折价优惠。中午还好啦，中午还好，最主要是晚上。就大概少了。这20%大概有。你是第一个种子，你不要。我是无条件支持啦。哦，太好了，好感动哦。疫情铺天盖地，台北松山区慈济人串联素食店业者出妙招，优惠对象率先锁定这栋16层商业大楼上千名员工。慈济松山联络处就位于这栋大楼，疫情期间推广素食，志工发想出祝福券。那这个应该更小张吧？现在是没有这么大张吧？没有。你一言我一语，30元祝福折价券，从构思到设计，全靠一群妈妈志工，前后只花了3天时间。上人说哈，别无他法，唯有如数。也有要自己做。那有一个师姐说，哎，我们来用那个就是抵用券哈。我们发 email， 全公司所有的人都收得到。危机当前，大楼主委全力支持。乐阳要推广素食不难呐、啊，只是需要时间，要等于说大家的生活习惯、饮食习惯要改变，是需要一点时间。用行动降低口欲，全力以赴，只盼望疫情快快过去。戴春、肖志杰、徐英豪，台北报导。